恭喜大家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我是谢祖武，我在《婚姻结事2》呢饰演洛成。我是夏柔之，我在《婚姻结事2》里面饰演的是张小雪。我是何如瑜，我在《婚姻结事2》演的是赵丹丹。我是马里奥，我在《婚姻结事2》里面演的还是一样，老歹位刘大为。我们今天要来准备猜谜。那我们要猜什么呢？就我们猜一些因为我们从第1季拍到第2季嘛，我们猜一些常常在我们剧中会出现的一些关键道具，好不好？好，玩游戏我拿手了。对了 ，OK。然后呢，得分越高，我们就会送出更多拍立得给各位观众朋友。要送拍立得吗？我们之前那天不是有拍拍立得照片吗？哦，对，很棒哎，好吧，那我们就开始好不好？挑战开始。哦，来玩游戏我厉害，来。完蛋啦，我超不会猜那的。从我第一个是什么？第一个是什么？这种东西啊，颜色其实不多。然后呢，它的形状，噔噔，你说噔噔还是噔噔？长长，它的触感冰冷，在我们戏里面会出现的东西。对，在我们剧中出现的东西。不知道在府上会不会也出现？你家有长长的冰冷的东西吗？先生，呀，哎呦，厉害了！答案就是剑啊！你是根据哪一个？我原本想要猜什么菜刀或什么之类的东西，但是发现剧中会出现，跟剧里面唯一有关系的就只有剑而已。而且剑跟你的关系很对大。你要不要稍微简单聊一下你跟剑有什么关系？第1季的时候你跟剑有什么关系？我跟剑没有关系。一件你就笑。好，现在是第2题啊，这有点难。给你一个最大的提示，2个字。对，我要先开始讲提示了哈。 2个字。有一个很有名的这个芭蕾舞是以它命名的。哦，它是2只脚。通常是2只脚。夏柔之在戏里面是我的原配，我应该要对她更好一点。它是癞蛤蟆最想吃的一种东西。天鹅。哎呀，小五哥，你这个就已经这个已经放水了啦。没办法，那是他原配啊。对啊，他这种放水法，然后石门水库在泄洪一样。没有，其实你们2个人的时候我就知道是什么了。对，因为你先讲芭蕾舞，我本来想说芭蕾舞有什么，然后因为2只脚。对啊，你讲2只脚。过关。那个小五哥来猜哦，难一点。好，难一点。我们要得分，要帮观众争取哎。刚刚那个都放水了。对呀，你们真的是观众啊。哇，这个你应该猜不到。来行的啦，这跟你也很有关系。哇哦，颜色来讲的话，它有很多的颜色，很多种颜色，但是它颜色就是通常它是一个形体只会有一个颜色。好，没关系。夏如之的提示我不打算的听下去。马里欧，第二，小朋友很喜欢。第3个提示，我们照自己的讲。有点像史莱姆。史莱姆是什么？哥，欢迎。我知道那个3个提示，颜色缤纷，小孩子喜欢像史莱姆。而且跟你关系还蛮大的。我跟你讲，另外一个提示比较明确的，它几乎80%都是甜的。哦，你早餐吃什么？我今天我今天早上吃烧饼，那吐司面包你会加什么？果酱。答对啦！我对你多好。果酱。帮美惠建立是因为美惠今天没有来，我眼中只有小雪而已。来，哎呀，这个太我一讲提示你就知道了。那你试试看，你讲提示看我知不知道？好，1、2、3讲。朱自清不知道。橘子。哇，有程度。是不是？我刚刚猜你要讲背影，吓死我。是不是？真的是无塔菜来。提示啦。我讲朱自清你就知道了。对，我从这边过。我刚刚怎么对你们？你们要怎么对我？来。好。哇！这个几个字不能讲，很难。这个不能讲几个字，不能讲几个字。开始。这个好玩，这题 OK。好难哦。出难一点。你是故意弄我吗？为什么要给它难一点？这个打到会很痛。这个已经放水了啦。来，夏老师换你。这个放水了。打到会很痛。对啊。什么东西打到都很痛啊。对啊，什么东西打到打到会致死。对啊，这个他讲的是对的哦。没有啊，钞票打到就比较不会痛啊。对啊。换你，夏老师。
有钱人喜欢的运动。哦，还要我讲高吗？尔夫球。对啊，这个对加鲁斯都是你啦。对啊不，然你本来要讲什么？我本来想讲你说老虎5只 Tiger Woods。哦，这样我也猜得到。你那个提示谁听得懂啊？哇，这个有你点听不懂吗？我完全听不懂。好，那这一题你一定听得懂。这题你们2个男生先讲，我看你们2个男生可以讲什么东西。 2个字，林森北路有林森北路有这种店，酒店、制服店、牛郎店，你到底要猜哪一个？ 2个字。 2个字。加鲁斯，你对他最好，你讲好了。那我讲他就知道了。对啊，这里再讲就一定知道啦。上班要穿什么？上学要穿什么？制服。 OK，谢谢。看马里欧了。哦，来，哇，我这个熊搞回了，来，尽量难一点啊。哦，哇，马里欧你太聪明，你智商很高，我们要对，你先，要给钱。很好，他是要故意出男的，他叫他，因为他智商太高啦。要给钱，要给钱。这个要这个提示你应该猜到了吧？要给钱。好，那现在换我给提示好不好？对，你们不要故意哦，哎，跟你很有关系，真的。跟我很有关系，我大概快点，你知道了。赶快啊，快点！我大概知道了。真的？那你现在猜？计程车。太厉害了！我只是说要给钱，跟你很有关系。来，再更难的。开玩笑，我是游戏王哎。知道这更容易。来，我先讲好了。好，钟欣凌，钟欣凌，那你演艺工作者都想要获得。金钟奖。我给你个提示，是跟你剧中有关系的。金马奖，不是金，这样可以吗？赚过。婚姻结业式2，现正热映中。每周日晚上8点。请锁定公视台语台第14频道。拜拜。拜拜。大律师要甲客师图，然后当掉。这大律师哦，真正是足无聊的，何必安尼甲人侮辱？你家己的妈妈破病受伤，无用开嘴。你即马是人伫遮看到，你较会相信。咱敢毋通卖分手？不然是咱唱的是什么物件？袂记哩啊！你该学出唔就知影。